那我们来给这个洋洋得意这个主播来吃下这个木瓜子。辛苦了。这个很苦。现在我感觉从一个冰的这个滑滑梯上滑下来，然后周围都是那种冰雪，就感觉有一点惨淡，有一点凄凉的感觉。我加油。然后我吃到这个木瓜子的时候，他好像在哭泣，因为很苦嘛，就是他好像有很多的冤屈在哭泣。他说：“请不要用铁链锁住我。”哇，这个好苦啊！要是熟的木瓜子就会比较香。